自闻宰相之女徐青青温婉贤淑，朕特赐婚于镇北将军顾胜寒为妻，望则即日速速成婚。让我嫁给一个嗜血成性的变态瘸子，我宁愿去死。你是下不了决心寻死的。贸然寻死便是抗旨，宰相府从此以后都将蒙羞，而最大的受益者便是顾胜寒。多嘴多舌，我疯了，你这张嘴。与其让小姐白白送死，不如杀了她。我倒要看看你这奴婢能有什么高招。奴婢愿意替小姐嫁入将军府，杀了顾胜寒。据说他现在吃人肉喝人血，你不怕呀？我与他杀父之仇不共戴天。没想到原来要杀顾胜寒的人真是多如牛毛。但你我相貌相距甚远，你又如何替我去嫁？奴婢自有办法做到天衣无缝。此药怎能助我仿制他人相貌，与之无异。可是用药之时却伴有剧痛，非常人所能受。顾胜寒明日就是你的死期。将军饶命！将军，这宰相千金徐青青自赐婚以来多次闹着自杀不嫁，昨日更是在醉仙楼里买醉，当众辱骂将军。属下是否派人把他抓过来？无妨。可大婚选在月圆之日，我担心将军。如今宰相势大，皇权旁落，唯有我镇北将军府可与之分庭抗礼。这场联姻无非就是想看我与徐国如两股相争，我自会给出一个满意的婚礼。嫁给那吃人肉喝人血的残废将军，就让他平平安安吧。传闻惊扰了一场梦，难舍一离爱缠，缠染了痴缠。若浮生的幻战，风如年乱，只念苏醒于第四夜晚。从未有恨，埋葬了一生，还未偿还的恨，又刻骨一寸。若从未有青山，叩响我心门，回眸是错过最初的人。可怜君心盛寒，仪式还没有完成。老夫人吃斋念佛不写夫章，所以仪式也当从简。将军，该行的礼数不可迷。将军腿脚不便，恕不能完成三拜，心腹已然入府，就当礼成吧。
没想到堂堂镇北将军竟是如此怠慢，难不成是看不上皇上的刺客？本将军只是看不上你。如此甚好，正合我意。但是皇命不可违，将军若是把这杯酒喝了，就算礼成了。你自行喝了便是，不喝那本将军也没兴致在这儿跟你浪费时间。等等，深夜绕行了墓里，亮上双眼烛照，掀来了心底，遥望去是陌上芳草萋萋，好情绪舍不应你。夜风忽而乍起，沉睡着涟漪，最怕月圆成曲，相思笑意隔音断了几分熟悉，纵情深林里你只期许，我怎知云之茉莉，远居茉莉朝暮两相依，怎知是便是容易，皆